我都能看对呀，亲戚，我都能查得出来。呀，怎么玩？这咋整呀？他们刚才在8100横切那个地方，那个还是有点流血的危险。登山队不往下撤，咱们肯定不往下撤。你们那边看珠峰那块云咋样？全是云，压根看不见。60年前，中国登山者第一次登顶珠穆朗玛峰。45年前，中国第一次向全世界公布珠穆朗玛峰高度为8848.13米。15年前，中国又一次重新测量，并更新了珠穆朗玛峰高度8844.43米。整数年，在中国传统习惯中有特殊的纪念意义，因此，2020年珠峰高程测量也就有了向前辈致敬的意味。然而，测高任务的执行者们却面临着更为现实而严峻的挑战。2020年，新冠肺炎疫情影响了测量人员和设备的及时到位，最佳测量时机只剩一个黄金5月，成败在此一举。在珠峰北坡，冲顶攀登最后一个理想的补给站和安全保障基地位于海拔6500米。虽然极端恶劣的环境赋予它魔鬼营地的称号，但除此之外别无选择。用冰川水煮熟各种半成品食物，为测量队员提供了生命能量。哪怕严重的高山反应令人毫无胃口，也必须强忍着灌下热汤奶茶，吞下说不清味道的饭菜。因为再向高处攀登，就只有冰冷的方便食品了。上3天，然后自己喜欢吃什么自己准备。到晚饭。最后冲顶阶段体力消耗达到极限，多一颗纽扣都显得沉重。因此，登山测量队员只会携带少量干果、饼干和饮料，靠它们至少坚持3天。但是我准备的比较充足，因为我们有可能把检查多待1晚上，这个要准备的。1960年，王富洲、贡布、屈银华3名登山运动员代表中国首次登上珠峰峰顶，开辟了如今登山和科学工作者最为熟悉的北坡传统登山线路。珠峰北坡传统登山线路约23.7千米，从5200米大本营出发，沿绒布冰川向上攀登，途经5800米过渡营地、6500米前进营地后，继续向上，就是第一次攀登时拦住测量登山队的北奥冰壁。珠峰的整个攀登过程中有3大难关嘛，
第一个就是北凹的这个冰壁这一块，平均坡度差不多45度左右，有些地方还要进行横切。它首先是有很多裂缝，另外一个下雪下大了以后，就横截那个地方很容易发生流血。雪崩对登山者杀伤力极大，但珠峰登顶第一个突击营地就建在北凹冰壁上，海拔7028米。如果没有悬在头顶的积雪，7028米营地一般会有相对充足的后勤保障，因此，在登山者们看来，从这里开始，攀登珠峰才有了真正的难度。7028到7790这一块是叫大风口，就因为它是在那个风口，并且在一个极上嘛，刮大风的时候它是没有任何躲的地方。在这个遇到大风的情况下，首先是对体能消耗很大，第二个是比较容易失温和冻伤。这个风口位于珠峰北壁和张子峰之间，特殊地形导致特殊气流。即便天气晴朗，也可能瞬间刮起12级大风，气象单位难以预报，只能靠登山者的经验现场判断能否继续向上攀登。如果能够顺利穿越大风口，登山者会在海拔7790米左右的地方扎营休息一晚，然后继续向上突击。海拔8300米冲刺营地是珠峰登顶最后一个营地，很多登山者抵达这里时体力已经消耗殆尽，但是在这个营地，登山者们的休息时间最少。为了预留出登顶后的下撤时间，他们需要凌晨2点钟起床，开始最后的攀登。8300米突击完了，有一个是第2台阶，在快到顶峰的时候，还要沿势上第3台阶的一个横切的地方，那个地方相对来说是攀登起来是比较困难。虽然危险重重，但中国登山者们毕竟在北坡传统线路攀登了60年。经验丰富，测量登山队事先制定了一个职责分工明确的攀登计划。但是我们登山队来讲的话，它是有建营的，然后我们有指挥组、有后勤组、有修路组、有运输组，然后最后在这些所有的队员里面挑选相对经验比较丰富的、体能比较状态好的、技术相对来说是比较成熟的，最后代表所有的队员、所有的大本营的所有的成员，然后去进行攻顶。天公不作美，第一次珠峰冲顶暂停后，大本营沉寂下来，时间却还在流逝。预报说，下一个好天气将连续4天，但愿如此。休整中的测量队员们并没有放松，他们借机继续进行紧张的仪器操作训练。第一次基本上我们从6500米还没有出发的情况下，因为先遣队到了海拔6700、6800米的时候，说有流血的危险，已经撤回来了。就这样错过了第一次机会以后，其实对我们来说还是内心里面还是会有一些紧张的。那在上面作业的时候，咱们通常会几个人挤在这个跟前面？上面2个人负责重力仪，对准山脚下的目标，然后其他人把这个3个绳子拉稳固定好，那就不用这边就松手了啊，就松手了，拉稳固定好，这个就不晃了，这个东西不能晃了啊。测量登山队将要携带参标、重力仪、雪深雷达、
和北斗卫星定位仪登上珠峰。为了确保测量成功，测绘队员必须要掌握登山技巧。专业登山队员也要学会操作测绘仪器，而且越快越好。只有这样，才能缩短他们在珠峰峰顶的滞留时间，将登顶测量的危险降到最低。3-7点，我来了。哎呀，我是真的累。这老汉昨天刚到5300，就被拉当壮丁。截止目前，你还是大力队最高的男人。不管是8000还是9000，这岁月不饶人啊。任秀波今年40岁，参加过2005年的珠峰攀登测量活动。这天，他和几名队员一起前往交会测量中的3期测量点。他急切地把自己15年前的经验传授给年轻队员。人就是永动机，你越动，越有劲儿。老汉终于挑战自我了。太冷了，对我进去。05年的时候呢，我是计划是往那个尖上那个地方去的，最后呢，由于种种原因，只到了8000米。扛着这个05年我曾经扛过的仪器，扛到7790米。哎，存在高反。2005年，任秀波在珠峰7790米营地采集了当时世界上海拔位置最高的重力数值。也就是在那次测量中，他发现重力仪在操作设计上有一个缺陷。原来呢，只是能通过手指这样的，它就是一个轱辘可以搓，只能就是来回推这样的形式，或者你用手指拧，这样一直在那儿转。现在呢，我们把它等于是做了一个轴，给做了一个就是把它的等于是轴距给放大了，让它实现这样的这个比较快速的调这个测程。另外一个就是给它加了个摇把，而不需要说是戴着厚手套这样来回搓，也就是说是为了避免给我们队员带来这样的冻伤啊或者这样的这种伤害。便于他们在那个更高的海拔发起，就是这个观测。这边那个什么张伟奇不是有点冻伤了吗？这是处理的，过来一下。珠穆朗玛峰高寒缺氧，冻伤是最常见的身体伤害。您是哪个？张伟奇在测量登山队里年龄最小。在穿越大风口的攀登训练中，不小心冻伤了手指。我们的身体的末端，包括脚趾头、手指头，是流血是最慢的一个，所以在低温的情况下、缺氧的情况下，是长时间，尤其是在暴露的情况下，是特别容易冻伤。就是血液没有流通，然后刚开始从表皮层到我们的真皮层。到我们的软组织，然后就这样慢慢冻伤。冻伤发生时没有痛感，只是感觉有些麻木。尽管发现及时，张伟奇的冻伤没有伤及软骨组织和肌肉，但他还是遗憾失去了登顶的机会。5月19日，离月底只剩12天，测量登山队终于再一次接到出征的指令。呀，手姐不能当上骨头给的，去教学啊！手姐去了，不能当上骨头给的，去教学啊！那就是个当上骨头给的，手姐努力结果的，努力结手姐啊！能当上骨头给的，努力结了，手姐当上骨头给的，哦呀，就这个当上骨头给的。12名担负登顶测量任务的队员从6500米前进营地出发，沿着修路组冒雪铺设加固好的绳索向峰顶攀登。天气晴朗，偶尔有乌云飘过，
洒落一点雪花，这在珠穆朗玛峰十分正常。后勤给养充足，队员状态良好，一切似乎都很顺利。我们现在在哪里？我在7028营地。那我们明天的目的是什么呀？明天我们上7190。7190是吧？加油，争取成功！加油加油！啊！与此同时，交会测量组也分别到达6个预定观测点。这个是在绒布冰川的西面，现在呢就是因为有下雪，看不见这个珠峰。这个点看珠峰很近，只有11公里。每天白天都是晴天，到了6、7点就下雪。如果下雪挺好的，下雪了就有水喝了，雪水还是干净的这里。这样近吗？是吧？你看他们计划是22号19有个窗口期嘛，所以我们至少要待到23号。好，第4次上来了。山下的测绘队员们估算着登山队可能登顶的时间，早早调试好设备，等待登顶的消息。一旦峰顶竖立起餐标，他们就可以迅速展开交会测量，获得珠峰的高度数据。交会测量是利用三角学和几何学原理测绘地貌地势的一种大地测量法。测量队员事先在珠峰脚下确定6个交会测量点，以珠峰峰顶为目标进行观测。他们使用的测距和测角仪器测量出各个测量点与峰顶之间的距离和角度，然后经过几何运算，就可以得知珠峰的高度。如果6个交汇点同时测量，还能够测量计算出珠峰峰顶的3维空间坐标，并且相互补充和修正它们各自测量出的珠峰高度数据，确保数据的完整和准确。这天，担任组织协调工作的测量登山队副队长4人桑珠提心吊胆等待1晚后，早早来到通信帐等待前方的消息。修路组和他视频连线，发回了他最不想看到的画面。他们到8000多了，现在有一段横切，大横切，那段有一点那个流血的一个迹象，所以那段很难过去，所以我现在让他们又重新修路一下，看想办法。吃的都够吗？可以，反正我这儿暂时不缺东西。你想才上来2天了。就在突击登顶修路组试图打通积雪山脊的时候，珠峰脚下担负交会测量任务的测绘队员也被大雪困住了。一场5月少见的强降雪覆盖了整个珠峰地区。你还怎么玩？这咋整呀？啥都看不见了。早上有个轮廓，现在啥也没有了。
全是云，压根看不见。现在云整个又，原来那个云是还能散开了点，现在整个看不清。从那个冰川再往上一点就看不清了。从石头上走，走过可能将近100米不到吧，不行了，特别危险。然后我们上了2次了，那天试了2次，5分多级试了2次了，实在是没办法。高山摄影师拍摄了当时挡住测量登山队的那条山脊，如刀削一般的陡峭。就基本上那个时候是行动、攀登起来非常非常困难，就体能消耗特别大，而且是在8000米的那个位置是下面其实很多都是碎石头，然后你这个新雪踩完了以后，你冰爪踩到石头上，相对来说不是很稳定的，老往下滑。每走一步，雪哗哗哗下来，下面全部都是这种雪呀。你这样流过来还好一点，这样偏上流过去，那就是要命的事情。由于这条山脊位于海拔8000米的高处，四周没有遮挡，还时常刮起大风。在珠峰攀登史上，还从来没有人在这里遇到过积雪。就大雪的这种天气是遇到的很少，它一般是下一阵以后就会停下来，但是那次是连续1个晚上降雪，而且是降雪量非常大，在8000米有1米多的这种积雪是非常非常少见的，所以包括我们很多登山的老前辈听到这种信息的时候，就都有点惊讶。修路组是测量登山队里的先锋，没有他们提前铺设好的防护绳索，背负测绘仪器的登山队员更不可能顺利抵达峰顶测量。下雪了，队员们都在下撤。整支队伍又一次被迫撤了下来。为了保持士气，副队长次仁桑珠和留守6500米前进营地的队员们专门去迎接下撤队伍。嘴上安慰，但谁都知道时间不多了。全是雪。对啊。好好。哎呀，不行，先上住。哎呀，辛苦上住。不容易，不容易，陈老师。天气不错，陈老师，天气不错的，不容易啊！先下，往下。哎，能洗钱吗？这是原队，享受了。这是原队，这是王伟，哎，王伟，又没成功。他们说几十年没冲了这场雪，到膝盖深。到膝盖深了。他们早上修路的，早上冲出去，他们冲的更危险。修路的更危险。他们冲了5、6次了已经。哎，没办法，登山嘛就靠天气，天气不好撤下来必须得撤下来，你也没办法。必须得撤。对，还差10几个小时就到顶了。真的，差10几个小时。还准备要么就往上走，只要3个多小时就可以8000山。你说，这还要往上再走多少趟？第1次错过了，第2次如果再撤下去，第3次能不能抓住机遇，或者说有没有一个好的窗口期，都是未知数。所以说，
尤其是我们的指挥角色来说，是压力是越来越大，然后也是越来越紧张的一个状态。事实上，早在第2次冲顶之前，印度洋上形成的安攀气旋就开始向珠峰移动。人们的心情像浓云一样沉重，随风雪蔓延，这场风暴到底什么时候过去，谁都不好说。现在是这个陈老师的东北一点希望都没有了，今天就撤了。真的啊？啊，然后那个王伟呢，看看明天的情况，如果还很难，王伟往下撤，只要是实力弱都往下撤，好吧？他从那地方上过来以后，切过来以后，这就是上脊了。这个地方，这么陡的地方啊，几乎很少有雪崩的危险的。这就是雪太大了。对。从7790米下撤后，滞留在6500米前进营地的登顶测量队员们心有不甘，等待多久是未知，继续下撤又意味着可能再也没有机会完成此次测量任务了。自5月初开始，2020年珠峰高程测量活动就已经成为国内外关注的焦点。此次测量活动筹备将近1年，担负测量任务的自然资源部第1大地测量队，早在半年前就以国家高等级测绘网为基础，在珠峰外围地区建立了珠峰高程测量控制网，最终将近200人汇聚到珠峰脚下，执行最后的登顶测量任务。至此，已经过去50多天，撤离还是继续坚守？测量登山指挥者面临抉择。我到10点钟，我到登山队营地去了。我一问张志坚主任，我说王队长呢？他说大清早就不见人了，可能出去散步去了，也没人陪。王队长就一个人在那大本营走了有3、4个小时，他把大本营都走了1万多步，量了一圈，他把面积都量出来了。其实他在思考咋样来攻击。这个时候，我想他的压力也是非常大的。万年冰雪塑造出的绒布冰川，就像一条蓝色的玉带环绕着珠穆朗玛。这是珠峰女神的馈赠，更是天地造化世间瑰宝。它沿着河谷向下缓慢移动，用自己的融水滋养着珠峰地区的生灵。只是，这样的消融速度一旦加快，绝非好事。中国科学家研究绒布冰川，竟然发现冰芯中有从南亚大陆飘来的工业污染物。环境污染和全球气候变暖危害美丽的绒布冰川，也会让天气变化出现剧烈的波动。2020年5月下旬，距离珠峰登山季结束剩下不到10天时间。随着夏季临近，绒布冰川已经开始融化，给养运输线随时可能被冰川融水阻断，并且随着空气湿度增高，降雪次数很可能越来越多，降雪量也会越来越大。从这个珠峰的这个EC的模式看的话，应该是从明天凌晨开始，这个底层的风阵呢是在减小。从天气趋势上来说，我们前方基本上还是和后方的意见还是比较一致的。获得珠峰局部地区相对准确的天气预报，已经成为决策测量登山队下一步行动的关键。第2次放弃登顶后，
日喀则市气象局在珠峰大本营设立了一个临时气象站。我们23号进驻以后呢，就是我们及时跟那个前方这个指挥部进行了沟通交流，及时了解他们这个当前的或者后期的登山活动的一个需求。这个南边这个地方是个对流星气是吧？这可能是什么？因为它专门研究珠峰的这个局部的气候，预报7000米什么风速、什么气温、降雪量。其实我们那时候最关心的2个，一个是大风，还有一个是降雪量。5月24日，距离珠峰攀登季结束只剩1个星期，安攀气旋依旧盘旋在珠峰上空，降雪时断时续。修路组和运输组首先离开了海拔6500米前进营地，再次向北奥冰壁进发。测量登山队艰难做出决定，无论如何，用最后一点时间，也要再一次努力登顶。今天的天气特别不好，但是明天的天气还可以，所以为了抓明天的天气，今天我让他们多刻苦一下这种大风和大雪的这种天气。其实，在第2次冲顶失败完了以后，在6500，我跟我们所有的队员也开了一个会，作为一个交流的一种。我说这个第3次机会，如果再没抓住的话，可能给我们的机会没有了。如果这次没有完成这个任务的话，不管是我说登山的工作人员，还是测绘的工作人员，我说这个是将来你无法弥补的一个最大的一种遗憾。自1960年第1次登顶珠峰之后，中国已经先后6次对珠穆朗玛峰进行过测量，其中2次为世人熟知。1975年，中国第1次精确测量珠峰高度，就将测绘餐标带上峰顶。这是世界上首次在珠峰峰顶树立餐标，获得著名的8848.13米珠峰高程数据。2005年，中国首次开创性的将卫星定位设备和雪深雷达带上珠峰，测量出世界上第1个以峰顶岩层面为测量点的珠峰高程，8844.43米。这一数字，直到今天还刻在珠峰脚下的纪念碑上。它会再一次成为历史吗？我们要做好从6500米出发3天的这3天里面，不管遇到多恶劣的气候，我们一定要扛过去，才能争取到27号或者28号登顶的这个好的天气。如果在下面遇到大风、遇到大雪放弃的话，那你永远也到不了顶峰了。气象预报。虽然安攀气旋正在离开珠峰，但是无论在海拔6500米前进营地，还是在珠峰大本营，都丝毫感觉不到天气的好转。雪反而越下越大，甚至队员们的安危都有些令人担忧。但是第2天我们出发到差不多海拔7200的时候，就开始刮风，从比较小的风，然后是后来慢慢，最后差不多到了9到10级的大风。正常情况下，在这样的一个大风里面进行攀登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停下来，大家再商量一下，然后再给我们总指挥汇报一下。但是那天谁都没有停下来，然后你看看我，我看看你，然后最后我一点头，继续攀登。
这一天，测量登山队员抵达了7790米营地。狂风让他们用了3个小时才支起御寒的帐篷。就连经验丰富的高山摄影师也已经无法保持画面的稳定。今天我们决定11点准时从集集主营出发，前往八尖山，然后明天的有了一个好的天气，扎西地嘞。我是集集主营的主持人大主持，哈哈，今天我做了好吃的，等会有吃的啊。好吃的吃好嘞，马薯、红枣、桃子、昆布、奶茶、酥热，이게 엄청在队员们轻松微笑的背后，并不意味着危险已经过去。次洛队长命令，所有队员在今晚不允许脱掉高山靴，不允许脱掉连体羽绒服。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我们的帐篷外帐有固定的这个绳子，然后我们会固定在石头上，或者说打岩钉。但是这个随着这个大风的，因为帐篷也有很多拉链，有可能会把帐篷杆儿吹断的。如果说外帐撕裂完了，内帐是没有任何保护的，有可能从集集主营吹到中云部冰川里面去，也有可能吹到中云部冰川。你要是说真的把高山鞋脱了，连体羽绒服脱了，你要从这边跳出来的这些，你根本就没有任何那么长的一个准备的时间。现在的最后200米的。哟，过来告诉啊，能说说印度，打工车就是个登山过去的多了。现在还有最后200米，就是刚才我们说的那个最后那个学线，因为海拔摆在那里，已经在8844那一块了，所以也比较辛苦那一块。5月26日，6500米营地依旧笼罩在风雪中。下午4点，修路组传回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攀登绳索已经铺设到了顶峰。前进地上走。哦，前进地收到，这是的嘞。200米的，完成下山活动，하루 꾸루前进最难的时候，扎西的嘞。哟，扎西的嘞，印度。来，我们在前进营地的所有人。为这个前进营地的所有人，为我们修路队一起干杯！要站起来！扎西的嘞！为了抢出最后的攀登测量时间，修路组采取了超常规的跨营行动。他们放弃了7028米和8300米2个营地的补充修整，奇迹般只用2天时间就完成了原本4天才能完成的修路任务。2天几乎没休息，这2天就是在期间就躺了一下，因为一个是国家任务，所以我们必须要努力，因为这是最后一次。你看，快到6月份了，我们最后一期我们必须要进。2020年5月27日，入关测点队员从8300米出发。5月27日凌晨2点，海拔8300米的缺氧低压几乎让冲顶队员们一夜无眠。出发的一刻，空中雪片飞舞依然。珠峰大本营，新闻记者和留守人员早早起床，开始等待攀登的消息。咱们坐到指挥部吧，要坐指挥部吧。行，现在到什么高度了？还没通知呢，我们先。2020年珠峰高程测量进入到最关键的时刻，缺氧、喘气、
喘气、缺氧。根据登山测量队出发的时间计算，队员们应该在上午9点登上珠峰峰顶。然而天空早已放亮，大本营却迟迟等不到前方的消息。时间一点一点过去，珠峰大本营上空依然云雾漫漫。我在帐篷里边，我就蹲在那个帐篷脚上，别人想采访我也不接受采访，蹲又坐不住，坐不住了又站起来，站起来又蹲下，就是极度的焦躁不安，这种感觉我多少年没有遇到过。我们的指挥，大本营的总指挥，包括所有关注我们这次攀登活动的，是内心里面是特别着急，因为我们在攀登过程中，按正常情况下6个半7个小时是能够到达顶峰的，在这个过程中，这个体能消化比我们预想的时间用的更多。测量登山队员们虽然进行过专门的体能训练，但是自从他们来到珠峰，就被频繁的降雪所困扰。1个多月的超高海拔生活，加之2次冲顶未果，体力早就近乎透支。他们每迈出1步，都要耗费比平原地区100倍、1000倍的力气。现在呢，我们队员都在这个地方呢，究竟有15分钟还是多长时间不好说了，反正不会超过半小时。高分，能看见人，还没到顶。吃落了，赤裸队长，大本营呼叫，听到没有？请回答。你们现在的高度在什么高度？现在的高度在什么高度？那个岩石在上面等了，赤裸就是马上就到这个地方。估计还有多长时间到达顶峰？还有多长时间到达顶峰？半个小时。5分钟内吧，15到20分钟内。15到20分钟。OK， 那就不要着急了，我们等着你们的到了顶峰再呼叫大本营。OK。珠穆朗玛峰上空的云层渐渐散去，高倍望远镜、超长焦摄像镜头一起瞄准峰顶。隐约中忽然冒出几个红点，是人，没错，就是测量登山队员。
你辛苦了。放到。赤裸队长，大本营听到你的呼叫，请讲。上面风有点大，马上到。赤裸，这是的嘞。今天是2020年5月27日11点，浙江登山队赤裸队长带领的2020年珠峰高程测量登山队，现在登上了珠穆朗玛峰。这是嘞。2020年5月27日11时整，中国珠峰测量登山队终于登上了顶峰。更为幸运的是，就在队员们开始架设仪器测量的一刻，天空豁然开朗。这意味着，各项测量数据的传输和获取，都有了必要的保障。在地球之巅，8名中国测绘登山队员分工明确，相互配合，树立起餐标。第一次使用登顶珠峰的中国北斗卫星信号接收器，完成了全球卫星定位系统测量。组装起雪深雷达，完成了雪深测量。使用专门针对珠峰极端环境改装的重力仪，完成了重力测量，获取了世界上第一个珠峰峰顶的重力数值。他们在珠峰峰顶滞留了150分钟，创造了中国人在缺氧的世界之巅停留的新纪录。此后，在中国和尼泊尔两国专家共同努力下，汇总所有手段的测量数据，经过全面、精确的科学分析与运算，2020年珠穆朗玛峰海拔高度的准确数据脱颖而出。2020年12月8日，国家主席习近平同尼泊尔总统班达里互致信函，共同宣布珠穆朗玛峰最新高程8848.86米。1975年5月27日，中国科学家第一次登顶，精确测量珠峰。而在2020年的5月27日，他们又一次完成了新的测量任务。时间过去了整整45年，在这45年里，珠峰的高程数据越测越准，人们对珠峰的了解越来越多。不变的是，人类认识和探索大自然的坚韧与勇气。